各位朋友早上好，欢迎收听收看时新网8月2日新闻速第一。首先我们来看一张图片，这是奥克兰北岸的一座气象观测塔，今天早上被强风吹倒。Met Service 表示，周三强风将袭击奥克兰、Coromandel 和东部地区，下午的风力将会增强。皇后镇湖区、奥塔哥中部和但尼丁的内陆地区将发布大雪预警，西海岸预计会出现强烈的海浪。奥克兰海港大桥目前是畅通无阻的，但是大型车辆和摩托车的司机已经收到了狂风警告，海港大桥稍后可能会实施关闭或者是降低速度的限制。奥克兰的 Devonport 和 Derry Flat 出现了局部的停电。AMI 保险公司公布了新西兰车祸最多的10个地区，该结果来自于2020年5月至2023年5月期间新西兰交通事故的索赔数据。10大车祸最严重的地区有6个位于最大的城市，它们分别是奥克兰市中心、基督城市中心、Henderson、Albany、Glenfield、Mount Maunganui、East Tamaki、但尼丁市中心、Mount Wellington、汉密尔顿市中心。数据还显示 40% 的车祸发生在下午的1点至6点之间。AMI 的理赔执行总经理敦促司机们保持警惕，尤其是在下午。他说，这个高峰时段经常会出现交通拥堵和司机情绪激动的情况。就一周的时间而言，周五的事故发生率占 16%， 其次是周四和周三。新西兰哪里的派最好吃呢？它来自于 Tauranga。Patrick's Pies 的 Patrick Lane 凭借着其美味的烤鸭、洋葱和蘑菇组合赢得了最高派奖，这是他第8次获得最高奖项，该奖项是通过盲品评判的。他还凭借着素食、鸡肉和蔬菜派获得了金奖，并且凭借着牛肉、肉汁派获得了银奖。在柬埔寨长大的 Lane 此前曾经告诉新西兰电视台，在抵达新西兰之前，他对派一无所知。有超过4000个派进入了11个不同级别的评选，评委们表示，新西兰派的标准每年都在不断的提高。国际方面的消息，波兰指责白俄罗斯的直升机侵犯波兰领空，并且宣布将在东部边境地区加强军事部署，以作为回应。波兰国防部之前曾经表示，白俄罗斯的直升机没有侵犯北约国家的领空，但是其后在新的声明中就指白俄罗斯的2架直升机在边境附近训练时侵犯了波兰领空，又指事发在比亚沃维耶扎地区，当地海拔非常的低，妨碍了雷达系统的侦测。波兰已经将事件通知北约。白俄罗斯国防部就表示，波兰的指控是凭空捏造，目的是再次让波兰在白俄罗斯边界附近集结部队和装备合理化。瑞典驻土耳其西部城市伊兹密尔的名誉领事馆外发生了袭击，一名在领事馆工作的土耳其籍女子中枪，严重受伤，涉嫌开枪的袭击者已经被捕。司法部长通奇谴责袭击，并且表示已经启动了刑事调查，以查明事件。有地方官员就指袭击者是土耳其公民，来自于东部阿格里省，又指袭击者有精神问题。有报道指，事件相信与签证申请过程中发生的争执有关，没有迹象显示涉及任何政治动机。瑞典近期发生多宗亵渎可兰经的抗议活动，部分是在土耳其大使馆外发生的。瑞典政府说，鉴于安全局势恶化，打算加强边境管制。感谢收听收看新闻速递，我是梁芳，再见。